了超长水蛇回来，用来做假水一定很好看。行，我用挂耳胶粉一样也可以做出滑溜溜的假水，肯定比你好看。那咱们来 PK 啊，看谁做出来的假水更好玩。输的人咬狗骨头学狗叫。来吧，小凯，猜一下我们谁会赢。我赢的可以。我赢的可二。你们有见过这么长的水蛇吗？我哎呀哎呀，太滑了，哎呀太滑了，哎呀抓不住了。先来波解压时间，太好玩了。你们看到这是什么动物吗？抱你喽。接下来倒入胶水，胶水我倒倒倒，拿点妈妈的卸妆水，防粘手神器卸妆水，不可缺席的神仙水来喽，搅拌均匀。你看我的假水水水端端的，流沙香槟色，富有光泽，这颜值亮瞎我的眼了。小可爱，告诉我你们还有什么压力，通通帮你们捏掉。小爱，你看我这香槟色的假水是不是光彩照人？等会我的假水做好，你就知道什么叫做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。先加入生命的源泉，加入刮耳胶粉，搅拌均匀，给你上个仙气的颜色，紫色珠光粉来喽。要你穿上漂亮的外衣，马来西亚的甘油给你润润肤。甘油走起，成型大法，像星空般神秘，看看这效果是不是很完美。我偷偷去拿喵姐的小笔袋兔子试一下黏不黏，小白兔来洗个脸，加一个被子，嘿嘿，一点也不黏哦。小爱，你看我的假水是不是超好玩的？我的假水才亮瞎眼，你快接受惩罚吧。骨头来了，掉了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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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来个灵魂大拷问，你们还记得我的超长水蛇里面一共有多少只小动物吗？告诉我，记得点赞还有关注，喵 yes。